午后对流云系发展旺盛，下午气象局针对台南、高雄、屏东发布了大雨特报。屏东市区下起了强降雨，大水宣泄不及，导致路面积水到脚踝的高度，还淹进了民众住家。还有一间中介公司员工赶快拿出自家的广告看板堵住门口，就怕水灌进来。大雨狂炸屏东市区，整条马路淹水成河，积水高度来到脚踝，甚至淹进民宅车库，放在底下的鞋子全湿，像在玩飘飘河一样飘啊飘。水淹到淹进来了，刚刚那个鞋子放在底层就已经在漂流了，对不对？还有一间位在广东路的中介公司，水淹进屋内，员工赶紧拿来广告看板堵住门口，模样看起来相当狼狈。雨势滂沱，万年溪溪水湍急，马路也变成大型滑水道，民众开车都快看不清楚前方道路。能见度很差呢，快红胎了。真的不夸张，雨势风势横扫街道，像台风一样。其中市区天津街和自由路都出现严重的淹水情况，尽管水很快就退去，还是让当地居民相当困扰。水如果持续下久一点的话，就会淹到屋子里面去啊。但是它水来得快，也去得快啊。所以说，看能不能有其他的方式来把它改进，让我们能够出入也方便。午后对流云系发展旺盛，十九号下午屏东出现强降雨，排水宣泄不及，导致市区四处淹水。而南部地区除了屏东，气象局也针对台南、高雄发布大雨特报，提醒民众出门多加留意，注意安全。记者苏世伟，屏东报道。国道上竟然有人逆向行驶，一名71岁老先生不守路况，从国道1号林口交流道的匝道出口开进去，一路逆向钻车缝往前冲。离谱的是，还开了1.4公里远，沿途更擦撞到3辆轿车。事后国道警方依法开罚至少24000元，并且吊扣牌照6个月。国道上一路往前开，没想到这时前方车辆开始纷纷往旁边闪，一辆轿车竟然在车缝中逆向求生存，真的是太夸张！开在国道一路逆向，驾驶傻眼，警方更傻眼。一名男子驾驶自小客车，自林口 A 交流道南向出口匝道逆向上国道，那沿途擦撞3部自小客车，所幸现场车流量较大，无人受伤。开车的是一名71岁老先生，因为不熟路况，居然从国道1号林口交流道出口匝道逆向开上来，开了1.4公里，沿途还擦撞3辆轿车。在高快速道路违规回车、倒车、逆向行驶，已纳入危险驾驶之罚则。该车违规处置，本道队依法自担。并依公共危险罪移送地检署侦办。根据6月底修正条例，在国道或快速公路倒车、逆向行驶等行为，纳入危险驾驶处罚，罚款最少24000元起跳，还要吊扣牌照6个月。老先生不熟路况，国道逆向求生存，吞下高额罚单，荷包失血。记者梁家伟、蒋慕宇新北采访报道。高雄减重名医林胜章常年担任奥亚运国家队队医，协助举重女神郭婞淳等体育好手夺牌，还被封为护国神医。不过现在却传出他涉嫌聘用没有医师资格的护理师替病患看诊开药，还诈取20000多元健保费。两人虽然否认，强调护理师只是营养咨询，但还是被医师法各判10个月还有7个月有期徒刑。而林胜章本人不服，表示会捍卫清白，上诉到底。2年就只为了去多拿取20000多块，我觉得这个是对我们医师最大的羞辱。减重名医林胜章看诊空档出面替自己喊冤。103年、104年诊所有医师，为何我们还要再去聘请护理师来当医师看诊？这是完全不合理。时间回推103年4月，林胜章被控只是护理师帮病患看诊开药，在从中申报诈领20000多元。法官审理，两人否认犯行，说护理师是替病患做营养咨询，给的是营养品，不是药品。在诊所穿粉红色上衣，并非医师白袍。咨询和看诊不是那么清楚。仅为护理师在本案非居于主导地位，判处林胜章犯非法执行医疗业务罪，处有期
徒刑十月。谢谢林医师十多年来的照顾跟支持。林胜章不只是减重名医，更常年担任奥亚运国家队队医。举重女神郭婞淳冬奥夺下金牌，还到诊间感谢被封护国神医，也是来给林医生看的嘛。林医师很好，以减重闻名，曾有记录，民众出诊得等上两个月，名医卷进违法看诊风波，被判十个月有期徒刑，捍卫清白，已经委请三位律师上诉到底。记者萧志远高雄报道。台中一名发廊老板四月征了一名赖姓设计师，没有想到是引贼入室。这几个月内，自己皮夹里的钱还有柜台放的营业金都短少，损失将近数十万。调阅监视器才发现，小偷就是新晋设计师，几乎每天都在偷钱，而且他还疑似对暗恋的女同事下药，在水杯里头加入了兴奋剂。设计师被逮之后，还辩称是营养剂。赖姓设计师坐在柜台玩着手机，却不时抬头张望，因为他正等待时机下手偷钱。他动作迅速敏捷，抽出皮夹内的好几张千元大钞，再塞进自己口袋，甚至连零钱也会偷。我是摸到那个厚度，发现我钱有少，然后才去查，就四五次这样。被偷的钱算一算，将近数十万。老板调阅监视器，才发现小偷就是赖姓设计师，还发现他趁着四下无人，偷偷将不明液体加进暗恋女同事的水杯里，一次不够。再加第二次，还看着不知情的女同事全部喝下肚，一次想等着约对方下班出去。公生说他是在网络上购买这个兴奋剂，因为好奇它的效果如何。被指控的赖姓设计师今年四月到台中这间发廊上班，老板跟同事陆续发现钱不翼而飞，而赖姓设计师也常常利用客人结账时偷做假账。比如说他结600块，他就没有开单或是改单。老板报警后，也在网络上揭发设计师恶行，告诫同行小心引狼入室。就潘信吴祥三台中报道。